国内苦守着35天的本土零确诊破功了。中央研究院 P3 实验室有一个25岁女性的助理研究员，伫12月初来离职，有做过2剂莫德纳，也是来为着印度变种病毒，讲 CT 值低，也就是病毒量悬、传染力强。指挥中心的陈时中第一时间要求中央研究院把实验室关起来。中央研究院嘛紧急来发声明，讲已经组成应变小组，对个案所属的大楼做大规模的消毒，会伫10天内完成着调查报告。目前指挥中心紧急控制着110个人，居家隔离14天。员工要入门，拢要实验者监测体温。昨中研院 P3 实验室发生一个12月份离职的20多岁女性的助理研究人员，确定去为着 Delta 的病毒，因为个案的病毒量有较悬，中研院唔敢大意，遂进行大规模的消毒，包括个案所属的基因体研究中心7楼 P3 实验室办公室暂停使用，规层楼的工作人员拢列为居家隔离。中研院嘛组成应变小组。10天来完成调查报告。你有接触到 P3 实验室？是没有，可是他就在停车场附近而已。中研院嘛有设体检站提供员工检测，是讲这个个案到底是安怎画到的？10月15号曾经在实验室有被染疫的老鼠咬伤，当时有做了快筛阴性，那之后就没有进实验室来操作。1个月之后，当然11月19号在 P3 实验室再度被染疫的老鼠咬伤，可是他这一次就没有再做快筛。11月2日，这个研究人员开始会扫12月初4拍骹树流鼻水，12月初8芳草检证都唔知影，最后要快筛发现讲是阳性，过两天就医确诊，即嘛变成国内头一件 P3 实验室的研究人员为了病案例。指挥中心先控制85个人，不过为了病疑点重重，犹待指挥中心进一步的调查。